后备箱的这个锁不知道为什么坏了，有时候能打开，有时候打不开了。刚才我们到了一个 4S 店，然后来查，说是里边这个锁头可能坏了，我们以为是这个来回路上颠的，但小哥说不是。然后这个是一个长安福特的店，还不是修撼路者的，但是小哥说这个锁头可能跟长安福特的一款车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现在打算拆下来看看是不是一样的。如果要一样的，我们就给它换了；如果不是，我们还得再去找专门修长江铃福特的地方去。直接碰过这样的情况吗？我们的所有装备把后备箱塞满了，如果后备箱门打不开，那么拿东西会变成一个非常麻烦的大问题。一模一样的，那就是通用。那太帅了，今儿遇见好心人了。这个刚才都可能说修不了了，但是这个小哥凭着自己的经验，然后看我们是来自驾的，然后觉得拖家带口的再去找别的地儿弄不麻烦的，所以决定帮我们拆开看看，说可能是通用的。不过一想到拆下来真一样。其实刚开始维修时特别曲折，因为查了很多地方都没有备用的配件，我们得到的最好结果是最快也要等10天才能进行维修。给你试试。哎呀，太 nice 了。这帅气呀、啊，小哥哥，你现在闪闪发光。太厉害了，经验丰富。对，完全靠经验判断。刚才我这一听说得订货，得订10天，我都慌了。维修小哥哥的一个善举，解决了我们的大问题。被人帮助，雪中送炭的感觉太好了。好人一生平安。愿全天下热心肠的人余生皆遇良缘与良人。